最新的数据显示，在2019年获释的囚犯中，再度入狱的比率达到 20%。新加坡监狱署表示，这是过去30年来的新低，显示社区改造计划已取得了成效。记者蔡可涵报道。50岁的路易斯因火爆性格犯下刑事恐吓罪，被判入狱三年。在监狱中，他积极参与了分享会，同狱友交换生活经历，把内心的话说出来，心态上有了转变。在服刑期的人，其实还不能够接受自己在服刑。我来这只是过日子，发生九成还是老样子，就没有改变到。将来机会很高，还是会再回来。比起传统的惩罚方式，采用这个恢复性的做法呢，强调的是在人际关系，来减少监狱暴力的事件，更为自己的行为负起责任。新加坡监狱署发布的全年统计数据显示，2010年到2018年，囚犯出狱两年内再犯罪而入狱的比率维持在22%到27%，2019年更下滑到20%。在黄丝带计划下，过去两年参与社区改造的囚犯维持在3000多名，较3-4年前多了4-7成。去年在11562名罪犯中，3402人参与社区改造，其中94%的囚犯在出狱之前找到工作，比去年多了1个百分点。可能是因为疫情当下，雇主们也是会有一些困难聘请到很像外国劳工，所以他们也蛮乐意的跟黄丝带新加坡接洽，然后给全囚犯这个机会。由于不少囚犯面对线上学习的挑战，去年 N 水准和 O 水准的及格率有所下降，有些科目的及格率两年来下滑超过20个百分点。